在哪边？哦，又在玩。你确定吗？这能猜对。那个 animal。阿默默。是 animal。你哪里来的德国人的基因？哦，好清楚 ，animal。你的 animal 书嘞 ？animal 书在哪里？爸爸刚读 animal 书在哪里？在哪里？animal 书嘞 ？animal 对啊 ，animal。boat 有吗？哦，真的有 boat 呢。那是 ferry，车可以进去的 ferry。boat 在哪里？可以坐到 Victoria 去。I don't know. Animal. Animal. 阿姨，这不是阿姨的。你说什么是阿姨？你说这个是阿姨哦，这个是阿姨，这是阿姨，这不是阿姨啊。好了，我妈在生气，我们赶快再吃。对，我们在生气，我们赶快再吃下一口。